你别给我弄坏了，不行给他800块钱算了。那不是宰你的吗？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有？你用手这样往上一抬，手套现在不就掉下来了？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个小挡板，这里也有一个小舌头，你用手这样一按，哎，这挡板就下来了。拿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空调滤芯儿，咱们看一下。我去，这么脏，空调能不臭吗？你从汽配城啊，或者从网上花10几块钱呢，买一个新的啊。你看，咱们呢再给它装回去，安装方法也特别的简单。看到这里没？数字和字母朝外，然后对准这个孔啊，插进去，把这个挡板这样一装 ，OK， 这不搞定了吗？你还花800块钱做什么空调杀菌消毒？其实啊，车上有很多东西自己动手就能换，又快又省钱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就比如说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那 4S 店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收你700、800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这样啊，轻轻的一抠，哎，你看这个旧的镜片啊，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我们从网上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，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呢对准后视镜的底座啊，这样往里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安装好了。还有啊，你早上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你看这个时候呢，千万不要着急花钱叫拖车啊，你叫个拖车少说得收你700、800，其实啊没必要花那个冤枉钱。就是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呢顺着这个缝隙啊，用手这样一抠，哎，后盖就可以取下来。取下来之后啊，就可以拿出里面的这个，你看，你把指甲往里这样一抠，就能拿出里面的这个纽扣电池了。然后我们去超市或便利店啊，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装回去，后盖也装回去。再试一下啊，你看车门这不就打开了吗？再比如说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别着急去拿 4S 店换什么专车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呢，这里啊有个小黑点，看见没？你按住它，这样啊就可以取下这个旧的雨刮片了。然后呢，我们从网上啊9块9包邮，给它买一个新的，再给它安装回去啊。安装方法也特别的简单，在这里对准这个卡槽，哎，这样往下一按，看见没？这就安装好了，玻璃呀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，你过来看，机盖高低不平，缝隙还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少说又得收你7、800，没必要。打开这个机舱盖啊，在机舱盖背面呢有2个这样的黑色胶墩，看见没？咱们逆时针啊给它拧紧了。OK， 这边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关上看下效果，看见没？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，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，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看见没？偷油的。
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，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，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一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把一把钥匙呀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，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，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的。你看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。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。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一下知识。汽车费油的原因找到了啊！来，你过来看。这台车转速是1000多转，我记得刚买回来的时候呢，转速是700-800转，转速这么高，能不费油吗？哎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其实啊，就是发动机前面的节气门脏了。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很多人啊，一听说节气门脏了，就往修理厂跑，傻不傻？这年头人工成本这么贵，没个700-800能出得来吗？其实啊，清洗节气门特别的简单，咱们自己动手3分钟就能搞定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呢就是节气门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安装在黑色盒子的下面啊，咱们先把它拆掉，不需要任何工具，用手就可以。你看，这样拔掉之后放到一边，我们来看一下节气门啊。我去，看见没？节气门阀板周围这么多黑色的积碳，怪不得这么费油呢。为什么美国家庭啊都能自己动手保养汽车，而我们每年要在上面花费大几千块钱？有人说啊，是他们动手能力强，我表示不服。要说动手能力，咱们不比老美强吗？接下来咱们就来清洗它。先打开钥匙门，然后啊，找一块砖头，把它压在油门踏板上，这样节气门的阀板就会自动打开。找一瓶清洗剂，把它喷在毛巾上。这个清洗剂随便哪里都有卖的，也就3-5块钱一瓶。喷完之后，把它伸进这个阀板里面啊，来回的擦拭一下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节气门阀板周围的积碳如果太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进气量不准。汽车电脑检测到进气量不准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来维持发动机的运转。所以说啊，转速偏高，油耗增加。一般来说呢，建议咱们3-4万公里的时候就给它清洗一次。好，这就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撤掉砖头，装回盒子，还是不需要任何工具啊，用手这样一按 ，OK， 这样就搞定了。现在啊，节气门已经清洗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转速能不能降下来啊！哎，我记得洗之前转速是1000多转，对吧？来，接下来咱们上车打火，3、2、1，打火！我们来看一下，降，看见没？还在降，已经降到700-800转了，这才正常嘛，跟新车一样了，油耗肯定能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咱们开车在路上最害怕什么？爆胎！今天我把轮胎关乎安全的5大秘密全都告诉你，保你一生都平安。第一，一台车最快能跑多快，不是看你的码表，而是看轮胎上这个字母。来，你过来看 ，V 代表这台车呢最快只能跑220公里每小时，一旦超过的话肯定会爆胎。我把每个字母对应的最高时速呢做成了一张表，大家记得点赞收藏起来。
回去对照一下，看看你的车最快能跑多快，千万不要超速。第二点啊，就是看你的轮胎到底什么时候该需要更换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小的三角形，看见没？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里面看，这里有个小凸起。如果咱们轮胎的花纹和这个小凸起磨到一样平了，那说明你这个轮胎必须要更换了，否则的话很容易爆胎。3就是要会看轮胎的3T 指数啊，你看这3个以 T 开头的字母呢，就是轮胎的3T 指数了。第一个 treadwear 代表轮胎的耐磨性，数字越大越耐磨。你看啊，家用轿车呢一般选300以上的就 OK 了。第二个 traction 代表轮胎的抓地力和牵引力，等级越大，轮胎在湿滑路面的表现呢就越好。家用轿车啊一般选 A 级以上的。第三个啊 temperature 代表轮胎的耐高温性啊，等级越高，轮胎在跑高速的时候稳定性就会越好。家用轿车呢一般选 A 级以上的，打死也不要买 B 级以下的，否则很容易爆胎。第4，咱们去买轮胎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学会看轮胎的生产日期，避免买到库存胎，因为库存胎很容易爆胎。来，你过来看。这4个字母啊，就代表轮胎的生产日期了。1724代表这个轮胎啊是24年第17周生产的。如果你选的轮胎距离出厂呢已经超过1年了，说明是库存胎，打死也别买。第5就是看轮胎的规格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一串字母啊就代表轮胎的规格。咱们在买轮胎、选轮胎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啊，和原车的轮胎规格一样的才能买，否则的话，不但年审过不了，跑在路上还特别危险。最后啊就是备胎了，很多人都会忽视啊。来，你过来看。备胎换在车上之后啊，最快只能跑80公里每小时，否则的话，车子开在路上非常容易失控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哦吼，来，你过来看。很多人啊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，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个隐藏功能。今天啊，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以后啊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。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它是油箱盖的支架，你只要把这个加油盖啊往上这样一插就 OK 啦。第3，来，你看到这个小孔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排水孔，我们啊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4，不知道自己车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。你看这上面都有最适合你车添加的汽油标号，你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5，你去给轮胎加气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乱加，加的太多容易爆胎，加的太少又费油。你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这里有最适合你车的胎压，你按照这个加就 OK 啦。还有啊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，你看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咱们呀打开后备箱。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有个小的窗口，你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一拉，哎，小窗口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咱们要给它轻轻的一拉。好，再去那边看看，看见没？油箱盖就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，大伙儿，看见没？排气管一直突突的冒黑烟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其实车主呢，在外面的修理厂啊，已经清洗了节气门，更换了机油，更换了火花塞，钱是花了不老少，问题一点没解决。其实啊，他们就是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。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，先拔掉插头。OK， 我们用一只手呢抠住这个卡子，用另外一只手这样轻轻的一抬。OK， 这个传感器啊就可以取出来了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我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这上面有这么多的油泥，把它的头都给糊住了，怪不得排气管一直酷冒黑烟呢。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来，找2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拿一瓶清洗剂来清洗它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清洗剂呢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，到处都有啊。这个传感器啊是用来测量进气温度的，并把它转化为电信号传递给电脑。如果它出现故障，电脑收不到正确的喷油信号，就会增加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说排气管会冒黑烟。OK， 现在已经清洗完了。哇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咱们呀现在就把它装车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装起来呢也特别简单，把这个传感器呢这样一推 ，OK， 这样就装好了。最后把插头给插回去 ，OK。
前面呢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启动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来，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问题能够顺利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你去后面看好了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大火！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踩几脚油门啊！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试一下。冒了吗？没有。好，怎么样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吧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踩刹车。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有吱吱的响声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检查，就跟我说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空咱们就来看看能不能自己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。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待会儿真的是刹车片有问题的话，我就顺手把它给换掉。换的方法呢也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你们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这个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里面。接下来咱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下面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找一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翘，让分泵回位，然后抬起这个刹车分泵。你们看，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了，咬住又转不动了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片给取下来。你们看，其实这个刹车片的厚度还可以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就这上面有很多小硬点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我刚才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呢。其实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拿一块砂纸，把表面的硬点给它打磨掉，一响就会消失了。4S 店还让我换掉，实在太坑了。不过这个新的刹车片既然都已经买回来了，咱们就给它换掉吧。装刹车片呢，其实更简单，咱把这个刹车片呢对准上下这2个导槽。然后这样往里一推，这样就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里面这个也给装上。OK， 现在这2个刹车片已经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打紧打紧之后呢，左前轮的刹车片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。撤掉千斤顶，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刹车片也换一下。OK， 这边已经换好了，接下来这一步特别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注意了踩几脚刹车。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 ，OK， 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现在刹车片已经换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切知识。哦吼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都说修理厂不挣钱是吧？来，你看我这台车，大灯一边亮一边它不亮。我把车子呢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跟我说你大灯该换了，报价800。
我说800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接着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我刚好有空啊，准备自己更换大灯。你看这个呢，是我从网上买的大灯啊，才花了10几块钱，还是 LED 的。老铁们，更换大灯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来，你来看，在这个大灯的后面啊，这里有一个黑色的插头，把它往旁边顺时针啊这样一拧，看见没？这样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黑色的按钮，给它摁住了，然后这样往上一拔，旧的灯泡就可以取下来。把这个新灯泡的插头对准黑色的卡扣，往里一按 ，OK。然后把灯泡呢顺着里面的这个灯孔，看见没？这里有个灯孔插进去，然后逆时针给它拧紧了。OK， 接下来我就上车开启啊，开启灯光，咱们看一下效果。看见没？是不是特别亮？接下来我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灯泡也给换一下。OK， 右面的灯泡也已经装完了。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开灯看看效果。如果一会儿2个灯都能全部亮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开灯！怎么样？是不是都亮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哎，不是你车你不心疼是吧？这遮阳板不仅能遮到前面的阳光，还能遮到侧面的阳光呢。你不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吧？啊，这我车还有这功能？这只是你车上一个隐藏功能，像这种功能啊，你车上多了去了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看这个安全带啊，你按住它，能根据咱们的身高调节高低。还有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下面啊有一个小扳手，给它扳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呢，后方灯光啊就再也不会刺眼啦。还有你看啊，揪开这个防尘罩啊，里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这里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。你拿一把钥匙，给它这样对准了，往下一按啊，你没踩刹车吧？没有。你看啊，也可以轻松挂档。你这挂完档之后，就可以把车开走了。还有你看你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一个小扳手？啊，看到了，在这儿。哦，对，就是那个扳下来，掰了。你可以根据你的身高调节方向盘的前后高低。还有啊，你看你这个机舱盖高低不平，缝隙还大吧？你不用着急花钱去修，打开机舱盖啊，里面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这个黑色胶墩，看见没？你看拧紧。OK， 这边也拧一下。OK， 现在关上看一下效果啊。你看，你的缝隙啊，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安全带为什么设计这么长？设计这么长啊，都是有大用途的。你看，像是车子半路抛锚了，或者是没油了，你把它拉到最长，套在咱们的肩膀上，然后呢，关上车门，接着呀，用一只手扶着方向盘掌握方向啊。看见没？就算是我这样小女生啊，也能够轻松推得动。还有啊，咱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安全带，把它拉到最长。检查一下底部啊有没有发霉或者是泥沙的痕迹啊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这台车呢是水泡车，打死也别买。还有啊，记得检查安全带上的生产日期。你看在这里，拿安全带上的生产日期和车辆名牌上的生产日期对照一下，如果对不上的话，说明这台车安全气囊系统被触发过，很可能出过大事故。最后啊，如果咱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了，这个时候呢不要着急啊，可以拿安全带的这个卡扣击打玻璃边缘。这样啊就可以破窗逃生，怎么样？安全带的作用是不是特别大？哦吼！咱们在高速上开车的时候，如果这个轮胎突然爆胎了，那该怎么正确的处理呢？如果你在这件事情上犯了嘀咕，那就是人命关天的事儿了。有人说我猛打方向，错；还有人说我猛踩刹车，错；甚至还有人说我直接拉一下手刹，这样更是大错特错。直接拉手刹很容易导致车辆失控侧翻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车辆突然爆胎的正确操作方法，学会了的话，关键时刻能救你一命。首先，咱们一定要紧握方向盘，然后我们用脚大力的连踩刹车踏板。你就注意了啊，踩刹车踏板时一定不要把它踩死，这样啊很容易导致车辆失控侧翻。在这里特别要注意了，我们在跑高速之前一定要检查好轮胎。那检查轮胎呢，主要检查轮胎的这几点。第一就是检查轮胎的胎面，看一下有没有破损或者鼓包的现象，如果有的话，那这个轮胎千万不能用了。第二，检查轮胎的安全线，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安全线在花纹的中间，如果这个安全线和花纹处在同一水平线上的话，那这个轮胎也不能再开了。第三，在跑高速之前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自己车的胎压，
一般家用轿车呢在2.3到2.5之间。如果你的胎压过低的话，开车很容易费油；如果过高，乘坐不舒服，还很容易爆胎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看到这个小拨片了吗？你给它拨下来，这样啊，晚上开车的时候，后方灯光就再也不会刺眼了。看到这个板了吧？这里呀也有个小机关，你这样把它往旁边轻轻一撅，就可以遮挡侧面的阳光。再看这个安全带，这里呀也有个小机关，你捏住它，就可以调节安全带的高低。再看这方向盘下面啊，是不是有个小扳手？对，就是它，你给它扳下来，这样啊可以根据你的身高调节方向盘的前后高低。咱们在前排座椅这里呢，找到这个小机关，你按住它就可以拔掉头枕，然后拔掉之后翻个面儿，再给它插回去。OK， 这样啊，我们中午在车里面午休的时候就会非常舒服啦。最后啊，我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。这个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慌，在后排座椅这里啊，也有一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你按住它就可以搬到后排座椅，然后咱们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啊，在这个后备箱的门板上呢，也有一个应急逃生机关呢。你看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只要顺着箭头的方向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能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了。怎么样？这些小机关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切知识。哦吼！慢点啊，慢点，慢点！哎，你怎么做到的？我去，这么极限！其实啊，这都有技巧的。你看到车的前机盖没？你要把它用好了，以后开车想剐蹭都难。来，上车。转弯的时候啊，前面横着一辆车，当车头盖刚好遮住前车的轮胎一半时，打满方向，这样啊也能一把安全通过，不剐蹭。等红绿灯的时候呢，刚好遮挡住前车轮胎时停车，这样啊就算前车发生了故障，咱们也可以一把拐出去。当车头盖刚好遮挡住停车线时停车，这样啊不论是与行人还是与来往的车辆都能有一个安全的距离。如果拐弯时前面是马路牙子，只要车头盖刚好遮住它，这个时候不管往哪边打方向都能一把安全通过。靠边停车时，当车头盖和前车保险杠下沿平齐时，立即停车，此时距离前车刚好1米。出库的时候，只要把方向盘打死，也是不会发生剐蹭，非常安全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来，看到仪表盘上这个黄色灯了没？它叫发动机故障灯。如果它亮了，你去修理厂维修的话，你猜他们该收你多少钱啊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火花塞，或者更换点火线圈，甚至让你把全车油路都清洗一遍，再或者让你把进气系统也给清洗了。钱是花了不老少，问题一点没解决呀！老铁们，你今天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我教你怎么不花1分钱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。我们拿出这样一个小扳手，在发动机舱里面呢找到这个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减号呢是负极。我们先把这边螺丝给拆下来。OK， 拧松之后呢，咱们抬起负极，等待10秒钟。好，现在再给它安装回去，再把螺丝拧紧。OK， 大功告成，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能不能熄灭啊！哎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谢谢啦！踩刹车，挂 P 档，3、2、1，大火！灭！看见没？故障灯真的熄灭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我去，你怎么做到的？我开车经常刮蹭。怎么样？这还不简单吗？我随便告诉你一招，以后开车再也刮不上了。来，上车。第一，靠边停车时候呢，咱们就盯住这个雨刮器的骨节，当它跟旁边的马路牙子重合上时，这个时候就慢慢的回正方向盘，让这个雨刮器跟马路牙子平行。这时候呢，就刚好是30公分。第二，等红灯的时候，如果咱们的车里看不到前车后保险杠的下沿了，立即停车，此时距离刚好1米。第三，停车的时候，如果前面是马路牙子，咱们啊就盯住后视镜，当后视镜的这个下沿和马路牙子下沿重合时，立即停车，这时候距离刚好30公分。第四，开车出库时，只要我们的肩膀跟旁边车的车头对齐了，这个时候不管怎么打方向都不会刮上。哎，那倒档怎么办呢？也特别简单，看好了啊，先挂入 R 档，记住啊，这里有一条线，1米绿半米黄，30公分在红框，拿这个草举例啊，咱们往后倒车。好，现在是绿的、黄的、红的，好，现在是30公分，不信你下去瞧瞧。
哎，还真是啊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你以为汽车的油箱盖只是用来加油的吗？不，你错了。其实啊，它还有5大隐藏功能。今天花1分钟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加油盖，不知道该放在哪儿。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车漆；上面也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别着急啊，你过来看。这里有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我们只需要把加油盖往上这么轻轻的一插就 OK 了。第二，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突然有一个故障灯亮起了，这个时候啊，别着急跑到修理厂，你过来看。咱们呢，打开这个油箱盖，检查一下加油盖啊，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没给拧紧？看见没有？这个就没有拧紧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有拧紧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故障灯亮起。我们只需要把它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不知道自己的车该加多少号汽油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，这里人家都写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第四，打开油箱盖，你看见没？这里有个小孔，它其实是油箱排水孔，我们一定要去定期的拿个小棍儿这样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最后啊，咱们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怎么都打不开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来，我们呢打开后备箱，呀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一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咱只要把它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然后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啊，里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到没？就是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 ，OK， 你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也打开了吧？哦吼！自动挡车下长坡到底应该怎么走？我要是不说，你肯定不知道。如果你把档位一直挂在 D 档，就算你不踩油门，车速也会越来越快。这个时候呢，你会下意识的踩刹车。但如果下长坡时啊，一直频繁踩刹车，就会导致刹车盘过热，甚至会刹车失灵，非常危险。今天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动挡车下长坡的正确操作方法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给它收藏。其实啊，咱们只需要把档位呢这样挂入到 D 档，然后往右一推，变成 M 档的手动模式。这样在下长坡的时候呢，咱们就不用一直踩着刹车了，就可以防止刹车盘过热，避免刹车失灵。怎么样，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